大家好，我是罗富强。本期我们聊的话题是台积电听命于美国政府，必定走向自我毁灭。台积电还有3条路。美国议会及拜登政府刚刚出台2022芯片和科学法案，从法律上明确了外国半导体企业几乎不可能拿到美国政府补贴的诸多严苛条款。于是台积电宣布，公司将不再寻求美国政府的补贴。此消息一出，立即引起了业内的高度关注。也许各位还记得，台积电响应美国政府的号召，在美国开设新工厂，大有要把台积电全部搬迁到美国的趋势。去年12月，台积电举办在美工厂的迁机仪式，美国总统拜登带领一个近1000人的团队出席。前不久，台积电再次响应美国的蛊惑，正在与欧盟商谈在欧盟建厂的相关事宜。看来台积电已经把自己视为美国企业，一切听命于美国政府了。这令人难以置信，因为美国企业也不会如此听美国政府的话。台积电又不是不清楚，中国大陆才是台积电的最大市场，也是台积电未来的命运归宿，但却似乎把自己当成了政治实体，如此服从美国的指挥。当一家国际企业把自己当成政治角色及政治实体的时候，要把自己当成美国反华的政治工具，这其实意味着台积电正在走向自我毁灭。那么台积电在美国建厂，获得了美国政府事先信誓旦旦的几百亿美元补贴了吗？一分都没有，因为美国政府只不过把巨额补贴作为诱饵，骗取台积电在美国建厂。但等到台积电投资了几百亿美元在美国建厂，招募了大量的美国高管和工人之后，补贴嘛，那就另当别论了。前个月，台积电就公布，由于美国政府给予补贴的条件极为苛刻繁琐，打算放弃美国政府的补贴，包括韩国三星也是如此，和台积电一样上了美国政府的大当。美国之前承诺的补贴，谁也拿不到半分。设想一下，如果要领取美国政府的补贴，要填报包括了最核心的技术机密和商业数据机密的各类报表几百份、几万页，然后等待美国政府机构繁琐低效的漫长审查，哪家企业还会有耐心、有信心？问题是，有耐心、有信心也拿不到。实际上，这就是美国政府玩弄的把戏。先用巨额补贴和诸多优惠政策作为诱饵，再加上政治和经济胁迫，把台积电、三星之类的企业骗去美国，花几百上千亿美元建厂，招募了大量美国高管和工人。美国已经直接获利之后，再通过所谓法案设置谁也拿不到的补贴门槛，以法律的方式赖账。美国的国家本质不就是掠夺吗？过去直接用军事手段掠夺，现在用所谓法律手段合法掠夺。台积电已经被威逼裹挟和诱饵掉进了美国的大坑。日前有股神之称的美国投资家巴菲特清仓台积电股票的消息，给投资界投下一颗震撼弹。这就意味着巴菲特在美国2022芯片和科学法案出台后，根本不看好对台积电的投资。现在摆在台积电面前的只有3条路：继续听命于美国政府，走中间路线，转变对大陆市场的政策。以目前的状态来看，第一条路一定是台积电的绝路，就像今天的乌克兰一样。第2条路应该是过渡路线，第3条是最终路线，这才是台积电的未来。好，本期话题就到这里，我们下次见。